2021落地香港，于是有了2021 Hong Kong 香港念一当代艺术博览会的举办，简单来说就是艺博会。而类似这样的艺术展艺博会总是能吸引大批的名人明星前往参观，又或者说官方希望名人明星效应能带动宣传，所以连日来看到很多名人艺人现身艺博会参观，并且得到了相关单位专程的接待。就连甚少公开露脸的前港姐吴婉芳也罕见现身。吴婉芳与儿媳妇霍永莹一同来参观，这已经不是婆媳第一次出席公开活动，然而还是很有焦点，焦点落在吴婉芳身上。56岁的她颜值依然能打，比30岁出头的霍永莹更上镜。吴婉芳自从丈夫胡家华离世之后，就变得深居简出起来，就连到马场拉头马的工作也转交给长子代替。平日来她几乎不出席公开活动，平日想要看到她的近照或是相关的动态，只能在她的儿子或是儿媳妇的社交平台上。吴婉芳一家人都崇尚艺术，像 2021 那么大型的艺博会，若是有邀约，相信她还是很乐意参观的。果不其然，他就与儿媳妇一同前往参观。吴婉芳当天的打扮一如既往的简约，一身黑色的装扮低调而素雅，她背了一个红色的挎包，手上还拿了一把白色的遮阳伞，整个人看起来落落大方。而吴婉芳的儿媳妇在打扮上也很素雅，西装短裙搭配宽松的衬衣，同样是低调得体。看来她还是很会配合婆婆的打扮，当然在这样的场合也不适合浓妆艳抹的。众人在艺术展厅内合照，吴婉芳成为合照中最抢镜的一位，颜值本来就很高的她，加之脸蛋很小又是娃娃脸，这一眼看过不去，不只是成为了合照中四位女性中最漂亮也是最显得年轻的一位，很难想象她已经56岁了。与吴婉芳同框的儿媳妇霍永莹也就30岁出头，正值年华最好的时候，却还是被吴婉芳轻松比了下去。不过霍永莹对此应该早就应该习惯，并且接受有一个比自己漂亮气质比自己出众的婆婆这个事实。2023年婆媳曾经一同出席慈善晚宴，当时霍永莹就主动晒出了婆媳的合照，这合照一出，各种赞美吴婉芳的评论就都来了。对此霍永莹倒也显得平常心，并且很能自我调侃，称婆婆四姐姐，还表示有绝世美女能成为自己的妈咪，绝世美女的儿子又是自己的丈夫，自己才是赢家。基本上能这么说的，也就意味着根本就不介意了，也没得介意了。吴婉芳属于那种越老越惊艳越老越精致的美女，她是港姐出身，1986年选美获得亚军。不过坦白说，看吴婉芳年轻时候的照片，要说美丽也的确很美丽，但又不会是那种让人惊艳的魅力，当年只拿到亚军或许还是有原因的。但是放长远来看，吴婉芳的这一份美丽没想到随着时间的流逝竟然越发极致冷艳起来。不少人都喜欢形容金钱能养气质，不完全赞同，但也不是没有道理，因为养尊处优，因为有的是时间金钱去保养，总是会比一直在劳劳碌碌的人多一份优雅。吴婉芳实际上在圈内活跃的时间不到7年，当年选完港姐后，她顺势签约了 TVB， 不过几乎就没有拍过剧，没有熬夜拍剧的经历，也有没有拍过电影。90年代转战做了歌手，唱了几年，在1993年就嫁给了胡家华，成为了阔太太，自此之后退出了娱乐圈。嫁给胡家华后，吴婉芳深居简出，生了3个孩子，专注的就是陪伴丈夫教育孩子。在受到关注的时候已经是孩子长大后，她与丈夫现身马场拉头马的时候。胡家喜欢养马，自然也喜欢看赛马，吴婉芳陪着丈夫出入马场，每每胡家的马匹夺冠后，马匹的主人就会出来拉头马，吴婉芳就与丈夫一起现身拉头马。这一拉就拉出了名堂，因为吴婉芳的颜值与保养在初入马场的一众阔太中可谓是一骑绝尘，比起年轻的时候，人到中年的吴婉芳更有魅力，更魅力，于是媒体开始争相报道。从此之后，吴婉芳就成为了马场的一道独特风景线，她的颜值就成为了大家讨论的焦点，直到今天都是如此。
不老的颜值，娃娃脸，甚至比女儿、儿媳妇还年轻，这些都是对她最好的赞誉，事实也是如此。不过吴婉芳对于这些赞美并没有太在意，依然过着深居简出的低调生活，着实超然。吴婉芳，一个在演艺圈曾经呼风唤雨的名字，作为香港首位三料港姐，可以说她的名气和成就都非常的高。在港姐辉煌的演艺生涯中，吴婉芳有着数不胜数的男神明星，但她却没有将目光停留在这些曾经的男神身上，而是于1993年嫁入豪门，成为一名胡家华的妻子。正如所想的那般，吴婉芳作为一名胡家华的妻子，成为他一生独宠的妻子，生活一度可以说是幸福美满。但在2017年，吴婉芳的丈夫胡家华在睡梦中去世，吴婉芳无疑承受巨大的打击。经历过如此的巨变，吴婉芳后来又怎么样了？吴婉芳的辉煌。提到吴婉芳，会想起她和许多明星有过绯闻的事。早年间的吴婉芳是如此的年轻，如此的美丽，连她在节目上曾经提到的刘德华都无法掩饰她脸上的光辉。因此，在当时的吴婉芳，在众多港姐中，吴婉芳绝对是拔尖的。甚至在1990年还获得了香港小姐第一名的奖项，在很大程度上来说，这款就是吴婉芳正实力的凭证。作为一名成功的港姐，吴婉芳除了有着绝对的美貌外，更有着属于自己的聪明才智。在吴婉芳27岁时，凭借自己的实力获得了最具人气女艺人的称号，并且在一年后的国际中餐电影节上获得了最佳女配角奖。但在此时的吴婉芳已经和自己的丈夫胡家华结婚，并且嫁入豪门，成为一名胡家华的妻子。夫妻两人相互之间爱得有多深，吴婉芳在胡家华的身边又是多么的享受。并在胡家华的呵护下，吴婉芳的生活都是幸福的，每一天都是美好的。甚至在婚后13年间，两人相继育有一子一女，组成幸福的一家人。胡家华尽管因为工作的原因经常在外，但他从没有对吴婉芳的爱少过。不管是在外工作多忙碌，胡家华都会对吴婉芳和孩子们进行关心，并且还会不时地带他们外出游玩。吴婉芳在婚后不再拍戏，成为一名全职太太，她不再拥有像以前那样璀璨的星光，但她的一言一行却还是被大众所熟知。她不爱在大众面前曝光自己，更爱在这个小家庭中享受幸福的生活。重视家庭的吴婉芳没有让胡家华失望。夫妻两人可以说在婚姻中拥有着绝对的默契，不管是在生活中还是在子女教育上，夫妻两人都拥有着相同的见解。胡家华突然逝世，吴婉芳的生活在丈夫胡家华去世后瞬间被打破，然而生活却依旧要继续。吴婉芳在丈夫去世后的日子里，尽管早已没有了以往的鲜亮色彩，但吴婉芳依旧保持着她优雅的姿态，终究生活还是要继续的。在胡家华去世后，吴婉芳一直都在低调的生活，直到她的儿子结婚后，吴婉芳才再次以真面目出现在公众的视野中。在吴婉芳的儿子结婚当天，吴婉芳出现后立刻成为当天婚礼上主席的人，并且还是当天婚礼上被媒体拍照最多的人，毕竟当时已经是吴婉芳婚后第30年。但此时的吴婉芳虽然已经到了容年的年纪，但看起来却丝毫没有衰老的迹象，反而看上去容颜依旧，那白皙肌肤完全看不到岁月的痕迹。并且吴婉芳此次出现，身穿着一身清纯素雅的蓝色裙子，一头温润优雅的短发，这一身打扮可以说是既高贵又显得她非常的优雅。在吴婉芳和自己儿子的婚礼上，难免会和自己的儿媳妇一起拍照。当这组照片传到网上后，网友们纷纷感叹，吴婉芳根本没有衰老的迹象呀。而且还有网友评论道，吴婉芳不仅和自己的儿媳妇站在一起丝毫看不出岁月的痕迹，而且还和自己儿子站在一起，和自己儿子的站在一起，感觉父子都是一对郎才女貌，相似度极高。也有网友调侃道，吴婉芳要是没说，大家还以为这是吴婉芳与自己的老公胡家华和小三以及小三生的孩子一起合照呢。总之，在吴婉芳的儿子婚礼上，吴婉芳凭借着不老的容颜和优雅的气质登上热搜，
在热搜上讨论的消息不止停留在吴婉芳身上，甚至有更好奇吴婉芳的女儿的消息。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